观众朋友您好，您现在收看的是2021赛季全国击剑冠军赛的分站赛，这场比赛同时也是第十四届全运会预赛的第一站。那么现在的比赛是已经进行到了第四个比赛日，我们将为您呈现的是两场团体的比赛。首先您将看到的是男子花剑的团体的半决赛，这是一场铜牌争夺战，对阵的双方呢分别是福建和陕西。花剑的团体赛呢，选手是要每一名运动员都是要与对方的运动员分别进行轮流的应战，一名选手将应战的是三名运动员。这样的话，整场比赛呢会进行9局。那现在正在进行的是双方第一局的交锋。从比分来看，福建现在是处于领先。那么今天这场比赛呢，为了丰富大家的观赛体验，更好的来看比赛，我们在直播间当中呢，还是邀请到了前国家女子花剑队的教练王玉指导。王指导您好。你好。那么在昨天呢，是已经结束了团体比赛日的第一场比赛日的对决。成绩方面呢，男子重剑的团体赛最后是辽宁战胜了山东，取得了冠军。而女子佩剑的团体决赛呢，是江苏战胜了山东，取得了胜利。这次我们的冠军赛的分站赛呢，将从4月27号一直持续进行到5月1号，在为期5天的时间，我们将为您呈现的是佩剑、重剑、花剑、女子、男子的个人项目和团体项目，一共12个小项的对决，也请您持续的关注。现在两支队伍呢是进行到了第二局的比拼，福建的蔡景攀对阵的是陕西的陈景峰。目前陕西呢是处于下风，现在是一剑未得。在花剑的比赛当中，我们会看到选手所身着的这个比赛服装呢，跟之前的重剑就不一样，有效的攻击部位比较少，还是以躯干为主，所以比赛也会进行的比较的激烈和紧张。对，我们看到这两个队伍呢，其实是也算是叫做同城德比，虽然它来自于福建和陕西，但是陕西队其实是福建二队，相当于它是福建的第二梯队。然后交流到了陕西，所以其实那个福建队应该他是像就是在一个队伍里边，他是这样的，就是第一主力他肯定就是原队伍，然后如果还有更好的话，那就会放到这个交流到其他省去。那所以整体实力更强一点的，那就是福福建建队。队。这个因为这个全运会的预赛嘛，这个是这个有3站，所以这样的话呢，就是团体是有3站的这个积分位列前8名的话呢，就可以直接进入到全运会比赛当中。他全们运会之前的这个比赛有3站，所以感觉在第一站当中，有些选手，包括像一些老将、国家队的运动员，反而这几次的表现，部分比赛当中并不是那么的突出，有很多小将倒是竭尽全力再去表现自己。对，因为小将他想要进入全运会啊，对，他在争第一，取这个机会。他在第一站的时候先把积分给拿到了，然后后面2站不至于太紧张啊。现在陈景峰是将
陕西队和福建队的比分逐渐的缩小。嗯，就现在看这样的比赛，或者是就是在这样的一个比赛里面，就是他不是在决赛当中，只是在平时这个比赛当中，然后有这样两队碰在一起的话，其实就像打队内赛一样的，就打得会比较放松一些。双方现在比分持平。两个选手的移动速度好像并不是非常的迅猛。他们现在在这种打法当中，就会动作会做得比较清楚，其实，然后动作会比较松，如果是不同的两个单位的话，他会应该会拼起来。而且现在主要是因为他们自己一个队的嘛，平时天天日打夜打的，很熟悉，是一举一动都很熟悉，一抬剑就知道你要做什么了。就我们看到他们双方在做这个交锋的时候都动作都不是很快。两个人的第一局还剩下1分钟的时间。就是这种有的时候像比赛的时候，像他们这种的话，就是，想拼也不太好意思拼，都是比较熟悉的队友。击剑的这些男选手这几天观赛下来，整体感觉他们都是长得非常的英俊。花剑的男运动员的身高呢，跟重剑相比会不是那么的高大，更寻求他们在活动时的这种灵活度。就是麦老师，你有没有发现有个细节？你看福建队现在我们看到上场的三位选手都有一个特点是什么？全是左手。哦，而且这个对方是右手，左右对攻出现好几轮。不是他现在的上场的这三位选手，也就是说他们的第一主力是福建队的这个教练喜欢去培养选手以左手持剑吗？还是说没错？哦，你说准了，你说对了，确实是他们会教练会更青睐于左手，因为确实左手很有特点。然后因为右手人总人数还是比较多嘛，就是很多右手打右手打左手会有困难嘛，所以他们会培养左手的多一些。我听说他们就是选材的时候，比如他会说教练会说所有的左手举手，就是然后首先把左手挑走。左手会左，所以我们看到他现在几位选手都是左手。这也是一支队伍培养选手的一种策略吧。应该说他这四位选手应该就都是左手。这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这个当然是很好的策略，就是如果说是这个你的这个比如说这个他的对手有四个人里边有三个右手的，那
他会很头疼，我怎么打完一个左手又一左手，是确实是很多右手不太会擅长。这件事防守还击，男孩子打剑这个甩的比较多，所以我们看到像这种半路截击，然后这个甩肩啊，这两位选手也是沿着边线一直在做移动。嗯，左手很多时候他都是这样，一有移动的时候都贴边走啊。第一阶段的三局结束，那之后进入到第二阶段的第四局。这陕西队他也是福建的二队嘛，他也交流的，在他这四个人里边就是有三个右手一个左手。这件是双方同时启动，但是王卫发向前做了一个大的圆四的绕剑，绕的动作太大了。三剑，蔡景潘好像显得有些毫不费力一样。嗯、他三剑同样的这个种线路，走的都是同样的线路。逐步扩大比分优势。这个慢慢的向前也会被抢。就是昨天我们说到不同的这个省它有不同的这个打法流派或者它的打法风格，那我们看到现在福建队的这个打法风格，包括他们的这个实战知识战知也是有他们自己独特性，因为他们的实战知识就是前身会相对会比较倾斜一点，趴的会比较前，但是现在我看他们这个实战知识的腿脚下的站位站的还是挺不错的，重心都在中间。你看右边这个选手，这个王卫发的动作还是相当漂亮，很规范。扳平比分了。启动速度很快。对，20-19，陕西一分领先。有的人在打剑的时候只会就是他们会很认真的这个紧起来打，就是像这种可能就感觉哎呀自己人嘛，这个位置也无所谓，可能打的相对会松一些。有时候松的时候有的人不会打这种松的剑，松的时候他不知道怎么出剑，很奇怪的。陈海威，陈海威的这个阳剑对于对手来讲还是很麻烦，因为他总觉得防不住他的剑，手臂抬得很高。嗯，
进攻这箭出箭没有刺上去。这是一个进攻反攻箭，并不是抢攻箭。陈海威也很清楚跟裁判示意。陈海威在之前男花的个人决赛当中呢是拿到了冠军。他第一场上抓的对打了对手个5-0，看来这一场要被对手打5-0。落后之后呢，终于是得到一分，连续得分两分。向前防，进攻没有刺上去，哈，抢攻有了。这场比赛呢是男花团体的铜牌赛，那么在这之后呢会进行的是男花团体的决赛。这场铜牌赛当中对阵的双方福建和陕西，那现在陕西是25-20领先于对手。男孩能打出这种大迅速的这种大弓步还是非常漂亮的。这个抢攻距离其实挺远的，第一下没有刺中，第二下扫中的，应该是看看慢镜头，对，第二他的这陈伟前这个持剑对于剑剑的这个稳定性还是非常不错。福建队的风格在场上的打法是非常主动积极并且很拼起来打的，出手很干净，对。
哎呦，确实出得很舒服。是你从连续的向前，这种错误，其实很多运动员他都会犯的。就连续向前以后，但是最后一下到底怎么出，敢不敢出是没个做问好准题。备。就是，要么是不敢出，觉得对手的那个后退过程当中的那个动作形态对他有威胁；要么就是不知道怎么出，这个时候稍微有个犹豫就被人抢。背身一剑。很轻松的把比分扳平。200灯没有刺中。这个左手的这些手法非常重要。现在我就看这个陈伟健打了很多的这个很漂亮的这个手法，陈伟他这个左手的很多，比如说这个角度刺啊什么，他是左撇子天生自带的这种。就是很特别，所以为什么是说大家很怵左手？那特别是男孩子呢，对于这些手法又是在训练当中，因为他自己手上有力量，所以这些手法对于男孩子练起来的话也是驾轻就熟的。相对女孩子有这些手法的时候就会比较困难。掌握的会更快一些。对，我们看这个福建队有个特点，就是他都是男孩和女孩就是互练。是。对，在互练。那互练的过程当中呢，其实对于女孩特别大的帮助，就是一个是把速度带起来，一个是把这个移动能力也带了起来。那包括这个手上的这些对手抗法的的力变量。化，对手上的能力也会带起来。你看这件蔡锦潘的这个防守还击，它就是属于一个防守的一个压件的角度刺。之前他们队伍的陈伟权是将比分扳回了不少，那现在就要看看蔡锦潘在第七局的发挥。蔡锦潘要看一下威廉，对，这一剑，这件应该是蔡锦潘的，进攻反攻，但裁判可能是觉得他向前有停顿了。所以他们这个姿态其实也会影响到裁判对于主动被动的一个判定。加强自己的准确性。这个点变得很好，这个箭在上线的这个，向下移动。对，在上线的晃，然后最后下箭刺到了下线，变点变得很好看。这一箭也不错，这一箭你看后退方摆的是击剑线，对方一向前的时候摆的是击剑线，后退方。那么这个时候，这个蔡锦潘向前击打破击剑线，
不断的缩小对方的活动空间。哦，刘颖杰这一节防住了。对，他这箭下箭的点正好是对手手抗手抗抗箭的这个位置，然后撞到人家的一个空档上去了。其实这个刘颖杰打的也不错，打的还是挺活的。哦，这个功夫顶得很棒。就这些这个运动员因为不是决赛嘛，所以大家对于三四名没有太多的憧憬啊，看上去胜负欲没那么强烈，没有表情啊。你有没有发现啊，场上也听不到那种胜利呐喊。嗯，就如果按理说像现在下场，比如说他可以有愤怒的表情、愉悦的表情、不甘心的那种表情，对，现在是没有表情。到了倒数第二局第八局，这场比赛呢，先得45分的选手将获胜，或者是在9分钟的这个时间内呢，率先去获得更高比分的队伍将获得铜牌赛的胜利。陈宇泉还是比较淡定的一位选手，不慌不忙。这一场好像是换人了，好像陈宇泉这一场是应该是施佳洛，他们换上了他们的南花的一个主力啊，还是陈伟泉，对啊，对，是陈伟泉。他们发的这种护重进攻都没有亮灯，有的时候就是这个就属于技术问题，就是年轻运动员，在这个刺中的这个有效性上，就是箭签的准确性上，会出现问题，这就是技术练得不够。你看双方同时刺，有一方就会刺滑箭，另外一方刺中，这种箭失分的失得非常可惜。那其实像这种箭，平时比如说把这个刺把的时候多练一练刺，这箭漂亮。这件漂亮，近距离的防守还击，是属于一种类似于很本能的下箭，大甩箭。哦，又是一箭。向前，陈宇泉的这个箭还是摆得挺正的，手很稳。那这个箭也挺好的，就是他前面没有跟着对手的晃箭而去做过敏防守，所以他可以把这一下的这个抢攻做得很精准。陈海威和陈景峰第九局最后一局的对决，福建还有5分就可以去拥抱胜利。